爸呀，跟你说个事儿。你说，如果有件事情，需要你帮着你爸得罪你媳妇儿，你干不干？啊？不是，爸，您听我说啊，其实在我心里呢，我一直是特别尊敬您，我特别的敬仰您，您说什么我都该听。但是，对，但是您那个儿媳妇您也是知道的，她就是一女强人，什么都明白，什么都懂。我吧，在她面前说话还挺管用的，但是我是一男人，咱得懂得尊重女性，不是吗？对不对？哎，什么事儿都不能强制啊，绝对不能强制，得商量，得民主啊。你说生孩子这事儿，它就是老天爷给咱的一礼物，老天爷现在不愿意给咱礼物，咱着急也没用。我跟你说的不是生孩子的事儿。哦，不是生孩子的事儿啊！嗨，你别把这点小的事。那您说吧，什么事儿我都听您的，除了生孩子这事儿，我要是能生，我早给您生出来了。你这不是胡扯吗？你还能生？你这逗我玩呢，是不是？哎，什么事儿？您说吧。我跟你说的是思源婚礼的事儿。哎，到时候你这个意见啊，你得站在爸爸这一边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我肯定站在您这边，我让倩倩也站在您这边。你不是蒙我呢吗？你大话别说这么早啊！怎么叫说大话呢？我今天就给您表现一下什么叫夫唱妇随，给您瞧瞧。顾强，老婆，你可来了。都到齐了。都到齐了，我跟你说啊，一会儿不管我爸说什么，你和我都得站在他那边。这到底什么事儿啊？你甭管什么事儿，反正不是生孩子的事儿。好，那行，只要不是生孩子的事儿，我保准不管。哎，得嘞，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呀，他来了，哎，姐夫，哎，真早。哎，倩倩好长时间没见了。是啊。哎，你发现没有，她有什么变化？啊？什么变化呀？变漂亮了。姐夫太会聊天了。哎，你看这什么呀？这是？哟，我们家大少爷、大少奶奶来啦！哈，早来了。我可不得早来了嘛！我不早来，谁炒菜做饭伺候你们啊？我哪有你那么好命啊？当太太的进门就吃啊！你是不是说话不带刺儿不张口啊你？我带刺儿了吗？啊？那我们先进去。真是我带刺儿。先进去。哎，倩倩，站着。刚才干嘛呢？没有啊。没干嘛，你这干嘛呢你？他那有个小虫子。我们小虫，我看你心里有虫吧你！给我进来，端菜。什么人？倩倩，喝这个啊。爸，哎，今天喝点吧。好，喝点。姐夫，来放这别忘儿，喝点吧。别。哎，老来嘛，来茶带酒一茶。我这错啊。好。哎，哎呀，今天啊，先把你们都找回家来呀，咱们开个会，是思源这个婚礼的事儿。哎，思源这婚礼啊，我跟你妈折腾的也差不多了。你们都是思源的哥哥姐姐、嫂子、姐夫，啊，你们也帮着出主意，张罗张罗。爸，这不用征求意见，您一指东我们就过去。你要说往西跑，我们扭头就回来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姐夫说的对，爸，您就说了嘛，您指哪儿我们打哪儿。哎呀，现在就是我跟你妈呀，这个意见呢，这个有点不一致，老伴儿。哎呦，那您跟我妈这意见不一致，有点难办了哈。而且比较少见。就是。不是，其实这个婚礼啊，我呢也不想决定什么，我也不想参与的太多。但凡能看得过去的，我坚决不会反对的。但是我觉得你爸爸吧，这次的主意真的是有点太离谱了。说让那个建军戴大红花骑大马，让思源吧说披盖头坐轿子。我是担心啊，建军跟思源他们心里面不乐意，但是人家又不敢反对，这不是难为两个孩子了吗？我想听听你们的意见呢，啊，
广生啊，其实这个挺复古的，这挺有创意的哈，骑马带一花儿。说得好。国强呢？爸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是这情况呢？倩倩，你的意见呢？爸，您这想听真话呢，还是听假话呀？那当然是真话了。你们也了解我，这不是？咱们家这个讲民主啊，对集思广益嘛。说就是讲民主啊。对，那我就真的畅所欲言了。对。爸，那个，我觉得这个结婚啊，真的是女人一辈子的大事儿。你说，想当年呢，我跟那个国强我们俩结婚的时候，本来说好的是要搞西式婚礼，我要穿婚纱的。可是您说呢，这个结婚穿白色不吉利，偏不让我穿。这没穿上婚纱呀，我这一辈子还遗憾呢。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。我说现在的年轻人他喜欢进教堂，那进教堂就进教堂呗。其实这跟那个崇洋媚外真的没有关系，只要孩子开心就行嘛。那可不就是崇洋媚外吗？那是外国人的婚礼仪式啊，咱们是中国人呢，那不是中国的，对不对？爸，这改革开放都几十年了，您怎么还这么保守呢？外国人的东西有好的东西，咱就可以学呀，对吧？这叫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。不是，那洋人的婚礼有什么好啊？那教堂我进去过，那多吓人呢，阴森森的，进去不瘆得慌的哇。爸，这个呢，就是咱中国婚礼恰恰缺少的这种仪式感、庄重感。真的，你说咱中国人办婚礼吧，永远都是那一套，大吃大喝、吵吵闹闹的。这新娘新郎两个人在台上就跟小丑一样，被耍来耍去，耍来耍去，这一天下来累得要死，根本就没有幸福感。哎，我真的参加过一次我的朋友在教堂里办过婚礼。哎呦，那个底下坐着几百号人啊，安安静静的，特别的庄重。尤其是当这个神父啊问新郎的时候，说：“你愿意娶身边的这位女子为妻，不论贫穷富贵、健康疾病，都永远照顾她、爱她一生一世吗？”这个男的回答 yes 的时候，你猜我怎么着？我真的感动的我都哭了。我觉得真的太神圣了，这才是真正的婚礼啊！这才是真正的两个人在神的面前宣誓彼此爱护一辈子啊！哎呀，孩子，我也不能说你缺心眼儿呢。你看看你，你还哭了，那这不是受骗了吗？咱们又不信他的教，干嘛信他的神呢？你看中国的婚礼仪式多好啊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这多庄重啊！多有仪式感呢。这骑马坐轿子，现在轿子好弄，那马去哪儿弄啊？你看看，你找个马还不好找吗？对，马好找。就是啊，哎爸，实在不行再花点钱，到乡下去买匹马都行，是吧？哎，对了，二环路上这不让马上去吧？哎，而且建军穿成那样，你看他还带一大红花，还骑个一大马，这别人看着不都说神经病？我说你才神经病呢！你哪伙的鸿雁呐？哪伙的你？对，这能上不是？你不让上二环的5环可以，5环以外不行。对。李自成不就在昌平口那儿骑马吗？天天在那。对爸，那有。你跟我扯什么淡呢？你上昌平，咱们这婚礼得在这儿办，昌平咱办不起。你这说点正经的。我觉得刚才妈说的挺对的，这结婚就是两个人的事情，就应该让建军和思源他们自己来决定怎么办。行了，你少说2句吧。不是刚才爸说要民主吗？不是说要畅所欲言吗？那如果不想听反面意见的话，干嘛要让我们发表意见呀？哎，我是说民主来着，民主得有一个计中制吧？不喝了。又生气。饿死你干什么呀你？我不是说好让你少说2句吗？看来就是个假民主，不让
上说那让我们来干嘛呀？我说不来不来，你偏要让我来。那你来干嘛呀？那我不来了，我回家了，行了吧？我走了。妈，我回家了。哎，你还真走了？哎，你干什么你？不吃饭啊？妈，我去看看他啊。哎，你也走了？我辛辛苦苦炒这么多菜，今天炒的特别好吃。行了，红叶，那个广生，你俩也回去吧。我陪陪你们吧，再说我辛辛苦苦炒这么一桌。回去吧。啊，妈，您自己收拾吧，我们不管了啊。全剩了，全剩了。哎，谁还能吃得下？老娟，我劝你啊，把你那非分的想法自生自灭吧。结婚是喜事儿，别有饭剧啊。你说好好的喜事儿，到时候闹得大家都不愉快。其实别人怎么想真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思源别难受。别把好事办成坏事儿，到时候让建军啊在背后埋怨你。还生气啊？啊？别以为这事儿这么轻易就过去了啊！哪有事儿？就是狗改不了吃屎，你哪有屎啊？你就是一坨屎。嘿，哎，国强，你有没有发现倩倩最近有什么不一样？哎呦，漂亮了！哎，我要不是及时出现，你这狗爪子又搭在人蒋倩倩肩膀上了吧？瞧你说的，我是看他头型挺好看的，想问问在哪儿做的，到时候也带你去。你看还没说到那儿呢，你就跟我翻脸了。你真能忽悠啊，王广生！我告诉你，你再让我发现一次你骗我，再让我发现一次你跟别的女人动手动脚，我就把你这狗爪子一齐根我剁了它。这多狠！你把我弄残废了，你伺候我呀？哼，不用我伺候你，我会教你怎么用脚使筷子的。哎呦我天，你这说的是多难听啊！哎，今天倩倩挺厉害的啊，你瞧把我师傅气的。他当然厉害了，他是谁呀？哼，人家是外企的首席女设计师，人家一个月挣好几万块钱。我爹见他都得跟哈巴狗似的哈着他。哎，人家说不要孩子，人家就可以不要孩子；人家说出去单过就出去单过。他把谁放在眼里了？不是，人家对你妈挺好的。得了吧你，那他是鬼他知道我爸怕我妈，就把我妈给填补好了，让我妈给他撑腰。哎，要不然他敢像今天这样似的吗？敢这么不把我爸放在眼里头？你别什么事都出头啊！到时候赶上我师傅正气头上，弄你脑袋包。你怎么说话呢？哎，这是我爸，我不帮他谁帮他呀？你帮他没事，我怕到时候你在那受一肚子气，回头又朝我撒气了。对了，你还没跟我说清楚，你到底跟哪个小妖精又去鬼混了呀？我先上厕所，我一股劲儿，我操，上厕所。哎呦，王广生。
去？都几点了？赶紧睡觉吧。哎呀，我说老伴儿啊，这婚礼呀，那不少事儿呢，我这都得一项一项我得记下来。又不是今天必须得解决的，明天再说吧。我知道，老伴儿，那我得想好了。你先睡啊，我一会儿马上。那我先睡了啊。哎哎。哎，警察同志！哎，警察同志，你好，大爷，有什么事吗？你？哎，警察同志，我打听一下，这路上让走马吗？马？你是说马车吗？啊，不是马车，是骑的那马。这位大爷，这还真不行。那几环之内让走马呀？哎呀，这个事儿吧，他不是说几环的问题啊，问题是城里根本不让骑马。你这样，大爷啊，你要有事非要骑马的话呢，那只能去5环外了。半夜以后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谢谢警察。行行，好嘞，好，先忙啊。谢谢你，谢谢。爸，你干什么？你这是吓我一跳！哎呦，我这不逗你吗？逗你玩儿，让你高兴。你一大早跑这干什么来了？这是？你还问我一大早跑这干什么？我不为你的事儿，我昨天一宿都没睡。啥事儿？一宿没睡啊？哎呦，还啥事儿？就你让我们吃饭开会的事儿。哦，哎，爸，我有想法。什么想法？你坐下，坐下。我觉着吧，你这想法要是我妈不同意，没戏。爸，你想，我妈那是什么样的人？那没事喜欢整这本英文诗集在那看的主。哎，那小的时候在美国教会上过女子学校，那进教堂结婚，那肯定乐意呀。而且，以历来你跟我妈斗争的结果来看，都是以你的失败而告终。所以我由衷的奉劝你一句：放弃吧。这就是你想的好主意啊！啊？哎呀，不是爸，你那想法是挺好的，可是你也有你的问题。我有什么问题啊？你的问题就，你太 out。out 了？什么是 out 了？爸 ，out 就是你太老土，你还让人家骑着大马，还戴着大红花，回到解放前似的，能不让人笑话吗？这样，爸，我妈不是喜欢西式的吗？你可以吸取那好的，你把那不好的摒弃掉。哎，你可以来一个那个中西合璧。中西合璧？中西不是，这也掺和不到一块儿去呀！我说呀，怎么掺和不到一块儿去啊？人家这样举办婚礼的多的是，我还参加过一回呢，你忘了？你听我跟你说啊，这仪式是这样的啊，刚开始的时候是西式仪式，这新娘和新郎呢也穿着婚纱和礼服，这新娘的爸爸挽着新娘，一直通过那鲜花走廊，把她交到新郎手上。哦，等到这个西式的礼程结束以后，
换装了，穿上中式的衣服了。哦，哎，然后由司仪主持，让他们上台，双方父母都在台上坐好了，叩拜、献茶，哎，这样不是中西式结合，都不耽误吗？哎，你这个想法好啊，这个啊，哎，对，最关键的就是那段这个新娘她爸啊，挽着新娘的手啊，一步一步的走向新郎，然后轻轻的把新娘的手放到新郎的手里面。哎，爸，我跟你说啊，当时我可感动了，我一下唰的一下，那眼泪就流下来了。那这事儿得跟你舅舅说一声啊。我舅，他哪儿配呀？他挽着思源的手，那思源是你一手带大的呀？是，哎，我舅他管过他一个手指头吗？行，本来就是吧。对，定了，就你挽着思源的手，你把他交到建军手上。哎呀，爸，哎呦，我现在想想我都觉得激动了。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！干什么呀？这你站起来！不是，咱俩站起来干什么呀？哎呦，你说你先演习一下。啊！哎，站直了，嗯，挺胸，舒服。哎，对，提着点气。哎，对，手微微弯曲。哎，对对对。然后这新娘啊，假装我是思远啊，现在我是思远啊，就这样挽着你啊。你想象一下，四周围坐满了宾客，哎，你就走在那鲜花铺满的红毯上，天空中挂满了气球。当当当当，当当当当，你就这样轻轻地把思源的手交到建军的手里面。哎呀，爸，这好，当然好了。哎，爸，这样也不枉费你花那么多钱给思源办婚礼呀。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对，你说太有道理了，你说是？你说什么？又开会啊？哎呦天哪，你说烦不烦呀？你们家有个3天2头的开会啊，你不嫌烦，我都嫌烦呢。老婆，你别这样啊！我爸可说了，今天人家不是征求大家的意见，今天就是通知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去啊，把这个通知领回来，我怎么说都不去了。啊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忙着呢。哎。思源，你今天又是请姑姑喝咖啡，啊，又是做美甲，是有事儿要求我吧？是办婚礼的事儿吧？姑，我特别能理解姑父的心意，但是我就怕。不用怕，放心，我知道怎么对付他。哎，我电话响了，不好意思啊，接个电话。喂，老俊啊，那就这样啊。怎么了？让我们回去再开个会。开会？不用怕，有姑姑在啊。哎呀，爸，你别等了，国强他们肯定不会来了。谁说的？国强都答应了，说他来呀，还有倩倩呢。他答应他就来啊，他哪回他主动来了？就他俩最不靠谱了。你快点使。哎，你看看这不来了吗？我还没进来呢，我就听见你说我，你说我什么呢你？我说错了吧？爸妈，哎，你看，怎么样？我说对了吧？你倩倩就是没来，哼，又加班啊？这家伙，这一个月得挣多少加班费？爸，是这样的，
倩倩他们公司啊，临时要开一个非常重要的会，她来不了了。她说了，您的指示我传达给她。哦，那行，那咱们现在就开会吧，啊，老伴儿，开会吧。这个今天开这个会啊，说的还是思源的这个婚礼的事儿。您马找到了？啊？跟警察说过了吗？说可以骑着马在2环3环随便溜达吗？哎呀，你这找个马还不容易吗？你们都别掺和，都听我说啊。这个昨天啊，我想了一宿，我觉得倩倩说的有一定的道理。倩倩没来呀，我很遗憾。哎，爸，您等会儿，您说的太好了，我得把您说的这些话呀都录下来，回头我放给倩倩听啊。哎，您再把您刚才那段开场白再说一遍。再说一遍啊，那个昨天呢，我想了一夜，这倩倩说的这个话呀，还是有一定道理的。倩倩没来，我很遗憾。我不用总这么撅着说。我不用，您随便说啊，随意啊。这个倩倩说的确实是有道理。这个她说这个西方的这个叫什么婚礼仪式啊，很庄重。这个咱们现在是开放搞活，好的东西我们就学，不好的东西我们就得扔掉。咱们是中国人，不是外国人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决定啊，不进教堂，但是仪式保留。不是，怎么个保留法呢？嗨，就是啊，哎，你别跟着瞎掺和，你听我说，你这儿啊啊，爸说，咱们搞一个中西合璧式的婚礼。咱们先是呢西式的，父亲，挽着穿着婚纱的新娘，一步一步的走向新郎，把新娘的手交到新郎的手上，嘱咐新郎要好好的照顾新娘。这是前半段啊，后半段呢，咱们是中式的，啊，这个新娘换上旗袍，给父母敬茶，感谢父母的养育之恩。你们看这行不？这个好，姑父，这个我喜欢。哎，思妍，我跟你说，师傅，你的确太高了。你看，不能光听咱们的这些所有人的意见，还提取了一套新式的中西式结合的结婚的方法。不是，什么不是？是必须是。是，不管是一个国家的领导也好，一个小家的领导也好，要讲民主，要集思广益，对不对？办什么事情都得让大伙儿开心，是不是？爸，您说的太好了。这倩倩今天没来啊，完全就是这个损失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老伴儿啊，你的意见呢？很好，非常好，我没有意见。嗨，其实这个主意，哎呀，我说你别掺和了，你听我说吧，你干什么呢？你这是？你这怎么？还有个事儿我还没说完呢，这个思源啊，到时候姑父挽着你的手，把你交到建军的手上，你看这事儿你没意见吧？老俊，中西合璧我没有意见，但是你要代替叶兰，这肯定不行。叶兰才是思源的父亲。不，叶兰也配当父亲啊？你坐下。老娟，你跟我说实话，这主意是你自己想的，还是鸿雁给你出的？对，主意是我出的，怎么样？你怎么能跟你爸出这种主意呢？你让小秋知道不得气疯了啊！跟你说好几次了，别瞎掺和，你就跟那胡搅和。怎么胡搅和了？我乐意，我们家的事儿，你甭管啊。
老伴儿啊，你别看鸿雁平时咋咋呼呼的，我跟你说，其实这事儿他说的还是有道理的，对不对？思源不是咱俩带大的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咱俩带大的？没咱们俩能办成这个婚礼吗？他办不成啊！那凭什么平时吃苦受累是咱们啊？风光体面的就变成叶兰了，对不对？远的不说，我说近的。他把思源攒的婚礼钱给拿去买音响了，你说这事儿干他是人干的吗？他好意思挽着思源的手到婚礼上去吗？他好意思吗？老伴儿，我跟你说，老伴儿，不光我要上，到时候你都得上，你明白吧？哎，老伴儿，到了后半段的时候，这新郎新娘啊，给这个双方父母敬茶，他敬谁啊？他得敬咱们俩，对不对？你说那叶兰上去算怎么回事啊？于花上去算怎么回事啊？他们好意思受这个礼吗？他们？我说老君，哎，你让我要说多少遍，你才能够明白啊？叶兰、于花才是思源的父母。是父母，他们管生，他们管养了吗？这思源从小到大谁带大的？咱俩带大的吗？吃喝住行不都咱们管吗？对不对？从小学到中学到大学，不都咱管吗？孩子病了，咱们俩领着看病，这谁管的？不是咱们吗？对不对？他们凭什么呀？对不对，老伴儿？你怎么了，老伴儿？不舒服啊？啊？来，老伴儿，你坐下，我跟你说，你别激动，你这个人啊，你说我跟你说的这都是真的，是不是？我啊，这孩子这婚礼，你说我这个费尽了脑筋呢，我这想，你是不是？我这都好心呐，这是啊。怎么了，老伴儿？啊？你怎么了？思源，爸，你爸爸最近挺忙的，婚礼的事儿准备怎么样了？你放心吧，姑父他们都安排好了。哦，那就好了。哎，那婚纱选定了吗？明儿我跟建军就去订。好，等你们选定了，拿手机拍张照片发给我。婚礼上我得牵着你的手上台，我选定的衣服也得跟你的婚纱搭配呀。行。早点休息。老伴儿啊，喝点水吧。老伴儿啊，老伴儿，你怎么不舒服啊？我让国强过来，去给你送医院去看看。不用。老俊，能不能消消停停的把思源的婚礼给办了？别让我这么闹心。要再这样闹下去，我恐怕没有命参加了。我说老伴儿，你看你说的哪是这么严重？你说是？那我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呢。那我说的那几条都是有道理的。你口口声声说，把思源当亲闺女儿，可是你给她办婚礼，你到底是为了要让思源开心，还是你想图什么回报啊？我没这个意思啊。算了，你们爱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吧，最多我不参加。我说老伴儿，你可别生气，你可行，你说，老伴儿啊。
思源，思源，哎，老爸，爸准备穿这套衣服参加你的婚礼，你看怎么样？怎么，不够帅吗？没有，挺好的。嗨，啊，姐，我准备穿这套燕尾服参加思源的婚礼，你看怎么样？啊，挺好的，很精神。思源，你看看你爸爸这身材啊，这气质，只有他才能把那个燕尾服穿得这么好看。姐，有了你这句话，我心里就有底了。那这套就这么定下来了哈。行。思源，你都要结婚了，你是我们叶家的独苗。你说，爸跟妈要是活着，看到了会多高兴啊！姑姑，你说我这是怎么了啊？好好的喜事儿，我怎么就突然伤感起来了？以前啊，妈妈告诉我说，那个人老了以后就会多愁善感，我还不相信，现在想想还真是的。姐，咱们叶家的人永远都不会老，尤其是您，永远美丽漂亮、大方优雅。思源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对呀，姑姑，你在我心里面是女神，不会老的。哪有啊？这要去哪儿啊？舅舅送你一程。舅，不用了，我自己随便走走。听着好像心情不怎么样嘛。来，上车，带你兜兜风。真的不用了，你走吧，你还得挣钱呢。挣钱哪有外甥女的心情重？来来来，上车。我知道你这么多年为我们叶家付出了很多。我爸爸被打成特务那年，我才18岁，我们家叶兰才12岁。不是，我说老伴儿，你看你别说了，你这是说多少遍了？别哭了，老伴儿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你别上火，别上火，我答应你，到时候，我不挽着这个思源的手上去了，让叶兰来，行吧？你说的是真的？你看我孙老倔，什么时候说过假话呢？你怎么可能转变会这么快呢？老伴儿，我不是怕你上火吗？你说，你还是因为思源婚礼的事儿，你这不是喜事儿吗？对不对？行了，你别难过了啊！我听你的啊！孙老倔，老伴儿，你看我跟别人倔，我跟你能倔吗？不能的啊！这，你答应我了啊？我当然答应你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来，老伴儿，擦擦。我不要那个纸。啊！怎么回事？你还不知道啊？我爸没把最高指示传达给你啊。记得那天遇见你，屏住了呼吸，转身之后不见你，丢失了自己。每天盼望看你的眼，魂牵梦系我的发，爱情让我忘记了距离，抛弃繁华奔向你，丢掉自由放弃潇洒，走进只有你的城堡，挽起长发学会了装傻，只为牵手我
一起慢慢变老。请你和我在一起，让我对你有所牵挂。亲吻悄悄，愉悦尴尬，摸索幸福的方向。请你和我在一起，让我深夜不再害怕，哪怕风霜雨露都写入我们的年华。每天盼望看你的眼，魂牵梦系我的发，爱情让我忘记了距离，抛弃繁华奔向你，丢掉自由，放弃潇洒，走进只有你的城堡。挽起长发，学会了装傻，只为牵手，我们一起慢慢变老。请你和我在一起，让我对你有所牵挂。亲吻悄悄，愉悦尴尬，摸索幸